家好，今日小編想同大家一齐睇下呢一间位于日本大阪天王寺嘅猫猫食堂。小編之前睇报道就认识到呢间食店系由紫冈直树先生所经营嘅。紫冈先生本人十分中意铁道模型，所以佢就开设咗一间铁道模型餐厅，而且喺爱好者之中都少有名气噶。但因为受到疫情的影响，所以他的生意都一度恶化，甚至都曾经想过是不是要关了间店铺。在一个偶然的情况下，店长紫冈先生发现了一只淋紧雨差不多就嚟死的小猫咪，他就于心不忍，所以就带了他回去医治。很好彩也都救得回，而小猫的妈妈也都成日来这间铺头。再过了没几耐，这只猫妈妈又带了三只小猫出现，店长就决定连埋猫妈妈一起照顾，于是突然之间他就有五只猫了。后来店长就不时在网上分享猫咪的生活点滴，而巨猫和铁道模型更加引起了回响，引到很多人都上来看看，结果就令到间铺头起死回生，解除了执笠的危机。后来还跟其他公司合作推出了相关周边产品，而店主紫冈先生都说本来是想着帮猫猫，现在反过来是给他们帮饭，这个真是好心有好报之真实版的猫之报恩啊。小编看完这个报道之后都有去订阅他们的频道，虽然暂时去不到日本看看猫猫，所以就暂时看着 YouTube 先啦。而且小編亦都好欣賞店長同埋職員對啲貓貓咁好，大家都知道主子就最中意推嘢噶啦。不過佢哋一啲都唔介意，仲會每一日都花時間去修復翻啲鐵道模型。因為小編有時都會喺個 live 嗰度俾少少支持呢一間鐵道模型店，久而久之，紫冈先生都開始記得小編。而最近小編收到紫冈先生寄来的纪念品，他说多谢小編一直以来的支持，所以今次就跟大家一起开箱看看有什么纪念品。哇，超级可爱的猫猫啊，打开嚟睇系块镜嚟个噃，好靓嘅明信片啊！呢个就系妈妈啦，咁就梗系全部都用晒好可爱嘅猫猫嚟做主题啦。嚟到2022年嘅年历啦。在自己有困难的时候还会去帮助弱小，真是令人觉得很感动啊。这个故事都告诉我们，愿意付出的人是会有回报的。多谢观看，喜欢我们的片记得订阅、赞好和留言啊。下条片再见啦。